纯骨髓啊。看，拌一下。这种的看能不能吸出来，没有内存了。哎呦，还来点这个酱酱。麻辣牛骨髓，我特别喜欢吃，也叫上头神器。这玩意真上头啊。喜欢外吃外甥这成精。你们喜欢吃牛骨髓吗？哇，太香了。看。这块巨大。骨髓，好香啊！今天煮的时间没有那么长，就没碎。这是硬骨头，这边。好香啊。还是没有全部拿出来了。
每一口都是喝油的感觉。就是从这边吃，这边太细了。全出来了。凝骨髓，好香啊。大骨髓，上头神器，
小骨髓来了，今天来个过瘾版本的啊。手好使呢，哎，哎呀，咋是黑的？哎哎哎，一转一瓦就一条，嘿，这个好啊，姐妹们。